最近那个暗卫来得很频繁，每次李元昭都会故意狠狠折腾我，在我身上好像有使不完的牛劲。待我累得睡熟，他再蹑手蹑脚披衣出屋。今日又是如此，难不成是他回宫之日将近了？我特意留了个心眼，趁李元昭起身，悄咪咪地靠近门板。门外，他正背对我和暗卫交谈着。我屏息聆听。殿下，日子越来越近了，云姑娘这边，您打算如何处置？我一听，忽然有些紧张。李元昭沉默着，那暗卫又道：当初到底是云姑娘救了您，她对您痴心一片，若您对她有意，将来封个侍妾也无妨。李元昭这才开口，语气极淡：祝昭云其人，野蛮凶悍，目不识丁，这等粗鄙女子，孤怎可能带回宫中？我与她本就是露水情缘，孤赏她黄金千两，已是极大的恩赐。李元昭的背影让我看不清表情，我只看到月色下，暗卫摇了摇头，似是在替我惋惜。此时，他们剩下的话语尽数在耳边化为虚无，唯有黄金千两四字在嗡嗡作响。我按捺着疯狂上扬的嘴角，憋着笑，躺回床榻。李元昭还不知道我是重生的，我从一开始就知道他是个大渣男。重生前，捡到他的人不是我，是同村的王金花。某日，外出采药的王金花在村口捡到一个俏郎君，惊动全村。王金花相貌丑陋，偏偏挑选夫君一事，最看重样貌，所以迟迟未嫁。她对李元昭一见倾心，说什么都要和人家成亲。他们成婚前夜，我劝金花好好想清楚，男人要有真本事，不可空有一副好皮囊。没想到我被狠狠打脸了。李元昭回宫那一日，玉冠高束，蟒袍加身，10万军将跪拜亲迎，村口小路堵得水泄不通。村里人哪见过这阵仗，全吓傻了。我这才知道，王金花捡来的男人竟然是高高在上的太子殿下。李元昭的失忆一直都是装的，那只是他掩饰真实身份的借口。他故意躲在我们这个偏僻的小村子里韬光养晦，暗中筹谋，而今终于成了皇位角逐的最后赢家。李元昭路过王金花的时候十分绝情，一摆掠过，甚至没有看他一眼。王金花从此却中了当太子妃的毒，她整日抱着李元昭赏赐的财宝痛哭，说自己不要钱，想当他的太子妃，人也变得疯疯癫癫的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这有什么可哭的？若换作是我，定将那未来的皇帝老儿吃干抹净，睡个够本。待他回宫，我此生便是背靠金山银山，吃喝不愁，横竖都不亏。不曾想，1年后，李元昭刚登基，村子就闹起了瘟疫，村里人病的病，死的死，我也难逃厄运。咽气之前，我的脑海里竟然浮现出李元昭那张冷淡的脸，当真是羡慕死我了。那可是黄金千两，若我也有王金花那样的好运气，至少可以改变现在的命运。我以为我就这么潦草地结束了一生，再睁眼，我竟然重生了。这次我二话不说，直接冲向村口，不为别的，只为赶在王金花前面捡到李元昭。我天天打扮得花枝招展，足足等了小半个月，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盼来了浑身是伤的李元昭。他还没来得及晕倒，我立刻笑着迎了上去，稳稳地搀住他。你是何人？这是哪里？虚弱的李元昭依旧很警觉，他一把剑抵住我的喉咙，禁止我再靠前。可我毫不在意，夹着嗓子，矫揉造作地说：官人，奴家是来救你的。我不容李元昭挣扎，一口气将他半个身子扛起，连拉带拽地带回了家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不顾他痛苦的闷哼，心中狂喜，这泼天的富贵终究是被我接住了。等李元昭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命运已经彻底改写。这一次他躺的是我家，在李元昭面前已经摆好了鞭伤药、摔伤药、刀伤药、跌打损伤药，这是我为李元昭早早备下的。我早就买来了市面上能买到的各种奇药，生怕治不好李元昭。我大手一挥，十分慷慨：官人，您到底为何所伤？奴来治你。李元昭神色古怪，犹豫地将手伸向了金疮药。这次他和之前一样，谎称自己失忆了。
眼看着一切又会驶向原先的命运轨迹，我并没有拆穿李元昭，而是将计就计，把他留在家中。过些时日，我们就成了亲。成亲后，我对李元昭更是体贴，不仅因为他是我的摇钱树，更因为他是东宫太子，未来的皇帝。倘若我此时照顾不周，让他心生记恨，到时候别说是钱了，狗命都难保。李元昭每天到镇上去杀猪卖肉，我就提着小石篓，走很远很远的山路给他送水送饭。无论他什么时辰赶回家，我都提着一盏灯在村口默默地等。大家都说荷花村的玉面屠夫有个好娘子，以为我爱惨了他，就连李元昭自己也是这样认为的。不过托李元昭的福，肉铺生意也算得上兴旺。他眉眼生的俊秀，不少姑娘慕名远道而来。他们称上半斤肉，只为了窥上一眼旅途的风姿，羞红的脸颊又会在看见我的一瞬间变得遗憾。可他们不知，这些小钱都入不了我的眼。我掰着手指盘算，越想越兴奋。这一天终于要来了。可是几天过去了，我左等右等，也没有等来李元昭回宫的消息。想什么呢？李元昭放下碗筷，定定地看着我。我轻咳一声，莫名有些心虚。在想你。我毫不避讳地迎上他的视线，撅着嘴。李元昭微微挑眉。我就在你眼前，你想我做什么？来铺子买肉的姑娘越来越多，万一你哪天看不上我了，嫌我野蛮又不识字，把我抛弃了，那该怎么办？我故作委屈。好好吃饭，整日胡诌些有的没的。他轻斥了一句。我内心冷笑，这哪里是有的没的？这可不就是太子殿下您前些天亲口说的吗？你才胡诌，成亲这么久，你就换了我那么几次娘子，掰着手指头都数得过来。叫你娘子，你会乖乖吃饭？李元昭有几分认真地看着我，他起身给我添了一筷子菜，清俊的眉眼低垂着，极自然地换了声娘子。明明心里那般厌恶我，平日里却还要跟我逢场作戏，还真是难为他了。我甜甜地应了声哎。值得庆幸的是，这种互相表演的日子终于快结束了。晚饭过后，李元昭坐在床沿，忽然伸手过来，他摊开掌心，里面是一根素簪，那素簪上似乎有隐隐的花纹。我好奇地接过去，李元昭开口道：送你的。见我目光困惑，他别过脸，看不清表情。今日街上新开了一家首饰铺，我瞧见很多姑娘都买了这个，想着你也喜欢。我内心嫌弃的要命，表面却还装作喜欢的样子，惊讶地说：你怎么知道奴家喜欢这个款式？我忽然勾住他的脖子，笑盈盈地凑上去，吧唧亲了一口。昭郎，你待我真好。李元昭目光微动，擒住我的手腕，栖身过来，附上我的唇。他伏下床帐的那一刻，我昏昏沉沉地想，男人可真好骗啊。次日一早，门外就传来一阵吵闹，有人喊了一声：别睡了，出事了！村口怎么全都是兵？我一咕噜爬起来，拥着背，身旁的李元昭早已不见身影，睡意顿时全无。刚走到院里，看见李元昭一身石青色衣袍，负手而立。我家小院门口，村民们跪了一地，几个身着官服的男人大步行至李元昭的面前，扑通一声跪下。太子殿下，臣来迟了。终于来了，你们怎么才来？我激动的双眼发红，却摆出一副被吓到的样子，说：昭郎，他们是谁？跪在地上的紫衣男子对着我暴喝一声：何人？见了太子殿下，还不速速下跪？太子！我软软地跪了下去，嘴唇颤抖着，眼泪大颗大颗地砸落。李元昭站在原地，就那么看着我，他挺直背脊，却沉默着。过了半晌，那喉咙间终于吐出了我梦寐以求的话语：祝氏救驾有功，赐黄金千两。说罢，李元昭与我擦肩而过，趁他微微停顿的空当，我擦干眼泪和鼻涕，悲痛欲绝地大喊：谢太子殿下恩典！我站起身，将那盘沉甸甸的黄金放到身边，然后从衣袖中拿出他昨天送我的那根素簪，朝着院门口的小溪奔去。祝朝云！身后的李元昭有些失控地喊着我的名字。
他竟然追了上来，我吓了一跳。与此同时，高高举起手，将簪子丢了进去。簪子只在水面溅起一点微小的水花，瞬间沉了下去。殿下，我轻轻一笑，从今往后，你我二人毫无干系。李元昭的脚步被我这句话生生定在原地，周遭陷入诡异的安静。大概是察觉到李元昭的怒气，所有人都跪伏在地上，小心翼翼地低垂着头，不敢乱看。可如果他们抬头，就会看到太子殿下仪态尽失的狼狈模样。李元昭眼底猩红，死死盯着簪子消失的地方，极力掩盖衣袖下颤抖的手。我一边是泪，一边暗暗地想，太子殿下不愧是人中龙凤，演起来把自己都给骗了。只可惜他并不知道我曾经亲眼见证王金花被无情抛弃的结局。但凡有一丝被用完即丢的可能性，我都不会允许自己去赌。更何况我曾亲耳听到他对我的评价，与其相信男人轻飘飘的情意，还不如相信沉甸甸的金子。再说那簪子我嫌丑，早就想扔了，硬是忍到今天。过了半晌，那人眉眼间生出森然的冷意，不知是自嘲还是什么，他轻笑一声，如此甚好。这一次李元昭没再回头，望着那浩浩荡荡的一大队人马离村子越来越远。我箭步冲到那堆金元宝旁边，拿起一个送到嘴边，然后狠狠咬了下去。真疼，但是真香，嘿嘿。旁边的村民们一脸惊恐地看着我嗤笑，他们还以为我是惨遭抛弃，悲痛过度，这才导致举止癫狂。一时之间，全都同情地看着我。其实这次重生回来，拿到这笔钱，我还有一件想做的事，虽然不知道是否可行，思忖再三，还是决定试试。我迅速擦干泪痕，站到村民中央，让大家围拢过来。诸位乡亲，昭云有些话想说。昭郎贵为储君，回宫以后，难免将来想起在荷花村的困苦日子。在场的人都听懂了我的弦外之音，毕竟军心难测，没人敢赌李元昭会不会在某一日突然心血来潮，想要抹杀掉自己在荷花村的落魄记忆。他那样冷情之人，并不是没有这个可能。我想借着这个幌子驱散村民。果然，大家猜忌纷纷，不由得七嘴八舌地讨论起来。娘嘞，那该怎么办？我们祖祖辈辈都住在这里，要是搬走的话，人都快没命了，还管这些？见时机已到，我缓缓开口：招郎是我捡回来的，自当由我负责到底。所以2日之内搬走的乡亲们，我祝昭云愿承担搬离荷花村和后续诸位安置的所有费用。此言一出，四下哗然。太好了，昭云，此话当真？竟有这等好事？我点点头。眼见踊跃报名的村民们越来越多，我悄悄松了口气。我从小无父无母，吃着荷花村的百家饭长大，既是借了重生的先机，自然要为大家做一些力所能及之事。这样一来，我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。村民们的问题解决了，现在还剩下另一个问题。我看向旁边的王金花，她正蹲在地上呜呜地哭。我才不走，我也想要一个帅男人回家当夫君，最好是比太子殿下更帅的。我嘴角抽搐，她与我同是孤女，也没有什么亲戚可以投靠。想到重生前她的凄惨下场，再加上她现在这副样子，就算有了钱，难免不会被哪个坏心眼的男人骗了去。我蹲下身，给她擦干眼泪，问：我带你去一个好地方，你愿不愿与我同去？她抬起头，泪眼迷茫。去哪儿？可能捡男人。闭嘴！作为最后离开的人，我一把火将这里烧得干干净净。坐上马车前，我看着化为废墟的荷花村，好像和前一世痛苦死去的回忆彻底告别，浑身只觉得畅快。这一次，没有人会死在那场瘟疫里，大家都会拿着钱，好好的活下去。你那天说的好地方，到底是何处？王金花问。我勾了勾嘴角，撩起车帘回答：京城。这也是我拿到钱的另一个打算。等把这笔傍身的钱财熬到手，我要离开这里，去天下最安全、能赚到更多钱的地方。京城繁华，机遇无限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不想再像上辈子一样，
到死都没走出过那个小村子。马车渐渐行远，可我不知道的是，3天后，荷花村来了几个黑衣人，唯独为首的那一个，身着青色衣衫，依稀可见英挺的五官，贵不可攀。他见到早已空无一人的村落，只剩满地的断壁残垣，身形微动，却未置一言。其余几名黑衣人沿着小溪而下，似乎在寻找着什么，终究还是两手空空。唯独那名青衫公子最后翻身正欲上马之时，忽然重重跌坠在地。再定睛一看，他竟硬生生地呕出了一口心头血。恰逢新帝登基，盛京忽然兴起一绣坊，名唤云长。那绣坊刚开张之时，广贴告示，招纳无家可归的穷困女子做工，不仅提供食宿，还可传授绣工，待手艺熟练后便可入坊。此告示一出，京城百姓议论纷纷，都只当是个噱头。可短短半年的时间，云长坊便以其金帛绣扬名整个帝都，绣品种类繁多，花式新颖，引得京中贵女们竞相追捧。传闻那家绣坊的老板是名王姓女子，常以薄纱覆面，十分神秘。祝姑娘，明明你才是绣坊的主人，为何对外却只让王姑娘露面？左相千金尹仙云在铺子里挑选绣品，正与我闲聊，我笑而不语。出来京城，我开了云长坊，购置了一座大宅子，而金花精通药理，在云长坊旁边置办了一家医馆。我们还请了个教书先生。正因为自身足够努力，各自的小营生好不容易才有了现在的起色。不过这里毕竟是李元昭的地盘，以防万一，我还是让金花顶替了云长坊对外的老板身份。他突然想起什么似的，对了，前日我随父亲进宫赴宴的时候，将你绣的那对花鸟挂屏献给了圣上。我拨算盘的手骤然停下，他看着你绣的那个云字，打翻了酒盏，突然咳得很厉害，还问了我很多奇怪的问题。他问我这对挂屏是谁绣的。从前和李元昭在一起的时候，每他刮破衣衫，我为他缝补，总会使点小心机，在他衫子贴近胸口的位置绣上一个云字，美其名曰这是他的护身符。我以为李元昭从未注意过这样的细节，可转念一想，这位姑娘的名讳中也有云字，不由得又暗藏几分侥幸。我装作不经意地问，那你是如何回答的？我说，他脸色蓦地凝重，我说是我绣的，然后就拿了头等封赏啦。还要多亏你这双巧手，爹也夸奖我有进步许多。祝姑娘，你算是帮了我大忙。过几日，你可愿来我府上赴宴？他又嘻嘻哈哈地换上笑脸，我这才松了口气。刚笑着应下，忽然又听他神秘地说，人人都说新帝杀伐果断，奉表龙姿，即位至今仍后位空悬，所以各家朝臣都卯足了劲的把姑娘往宫里送呢。可我才不愿意，因为呀，她有怪病。我皱眉，李元昭一身腱子肉，摸在上面硬邦邦的，明明结实得很，哪有什么怪病？我爹悄悄跟我说，圣上有心悸之症，大概是那会儿流落民间留下的病根吧。嘘，你可别说出去啊。他离开后，我兀自发愣，怎么都觉着李元昭的反应有些不对劲。我只好安慰自己，那段往事已经过去很久了，李元昭应该不至于到这种地步。他现在是天子，想要什么样的女人都是一句话的事，大抵早就忘记我这个乡野粗妇了。可我未曾预想到，李元昭恰恰是个记仇的男人。傍晚间，有绣娘一脸急色地从前院跑了过来，昭云姐姐，您快去看看吧，有贵客来了。看穿着打扮像宫里的，我心口突突直跳，左思右想，总觉得来者不善，冷静叮嘱道，先拖住那边，赶紧去医馆把金花喊回来。会客厅内，李元昭长身玉立，黑眸沉沉，薄唇微微抿着，令人辨不清他此刻的情绪。明明穿了常服，可任谁都看得出他气宇不凡，那股压迫感绝非普通宫中之人。王金花自然也认出了李元昭的身份，他坐在主位上，强装镇定。乔公子一表人才，定是非富即贵，不知此番踏足小店有何贵干？若是订货，还需……不等他说完，李元昭微微扬起下颌，他身后的两个随从
竟将尹仙云送的那对花鸟挂瓶直接抬了上来。王金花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当场傻眼了。公子这是何意？别演了，朕知道你是荷花村的人。他神情淡淡，从腰间抽出一把精致的匕首，慢慢把玩着。朕来寻人。再抬眼，李元昭的眸中正泛着森寒之意。他将匕首抵在王金花的喉间。王金花艰难地咽了口唾沫，颤颤巍巍地问：陛下欲寻何人？我妻祝朝云。李元昭面容隐忍，眼底几近赤红，整个人都透着一股疯魔之感。我蹲在屏风后面，不知不觉中汗已湿透了衣衫。不行，李元昭今日找到这里，定是和那对花鸟挂瓶脱不了干系。他看起来也不太对劲，再这样下去，没准我和金花今天就会死在这里。虽然不知道他为何寻我，但我必须面对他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站起身，大剌剌地绕出屏风，然后极其丝滑地跪下。我眉眼恭顺，双手贴地，直接对着李元昭磕了个响头。民女祝朝云参见陛下。其他人已经悄然退下，我跪在地上，不敢多说一句话。李元昭讥诮地说：祝朝云，别以为我看不出你的心思。你是想着这么一跪，我们在荷花村朝夕相处的日子也就算不得数了。我找了你很久，竟不知道你就在京城。他的嗓音阴哑，此番我来是希望同你把话说清楚。我好像听见了天大的笑话，怀疑李元昭是不是疯了。他当我傻？我要是说了实话，他一个龙颜大怒，砍我脑袋怎么办？我毕恭毕敬，直接婉拒。民女不敢。李元昭眉间一蹙，你认为我会杀你？直至此刻，我对他毫无信任这件事终于彻底暴露。他疾步行至桌前，挥毫写了些什么，将那纸递给我。这封亲笔照可保你与云长芳一生无虞。这次你总该信我了吧？我这才安心地将其收入怀中，大着胆子回答：陛下，我自问待你极好，以为能换来你几分真心，可你却鄙夷我，厌恶我。换作是你，你会相信这样薄情寡义的人吗？他似是惊愕不已。我几时说过厌恶你？祝朝云其人，野蛮凶悍，目不识丁。我与他本就是露水情缘，赏他黄金千两，已是极大的恩赐。我直视着李元昭的眼睛，重复了一遍他当年的话。其实就算你不说，我也从没有想过进宫。就算当了皇后又如何？帝王的爱又能维持到几时？我才不稀罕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那日我丢掉那簪子并非因为伤心，只因它是银子做的，而我喜欢金子。李元昭眉头微蹙，靠着桌子，捂住胸口。原来我在你心中甚至不如那黄金千两来的重要。祝朝云，你对我到底动过心吗？我如实回答他。那年冬天，我去找你的路上跌落山崖，你拼了命寻我，挖到食指鲜血淋漓，我是动过心的。只是这种动心，我不敢信。李元昭不知道，我开始读书习字，从不是因为在意他的评判，而是我觉得人总要朝前看。既然决定在云长芳上花心思，便不能只做曾经的那个只会拨拨算盘的祝朝云，唯有竭尽全力，才有撑住云秀芳的底气。我凝视着李元昭颓败的面色，缓缓说道：我读了书之后愈发明白，风花雪月这四字不仅仅存在于儿女情长之间，亦可存在于胸怀抱负之中。李元昭，你书读得比我多，又怎能不明白放手这个道理呢？那放手二字对李元昭产生了极大的刺激，他眼睫颤动着，蓦地以拳掩住唇侧，忽然背过身去猛咳起来，同时另一只手则紧紧扒住桌沿，极力稳住自己的身形。他正欲说些什么，唇间蓦然喷出一口鲜血，触目惊心地溅了满襟。李元昭向后跌坐在地，合着双目，似是失去了意识。那一日我亲眼见到后才知道，原来李元昭的怪病就是这个。场面着实是有些震撼。不过话既然已经挑明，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今后大抵是不会再纠缠我了。我很快将李元昭抛诸脑后，一门心思扑在左相的寿宴上。原因无他，现在的云长芳已经在宗室贵女们中小有名号，可这远远不够。
只要能利用好这次机会，云长方便可以走进整个宗室的视野。寿宴当日，我以尹仙云好友身份出席，早早到场。可刚一踏进门，就看见了坐在正中央的李元昭。他很快就发现了我，我心想，怎会如此巧合？四目相对间，我淡定地移开视线，径直坐在了自己座位上。几番对酒下来，甚是热闹。等到献礼祝寿的环节，我拿出精心准备的寿礼，一时之间，场内众人纷纷看向我。素闻尹大人清廉正直，不喜铺张浪费，民女便带了些云长方的讨巧玩意儿。我将手上的东西徐徐展开，那是云长方的四面绣。左相不解其意，平素只听说过双面绣，这四面绣该作何解释？我笑了笑，走到中央，先展示香囊的正面，又翻转过来，此为两面。随后，我举起香囊，对准日光，原本福寿纹在阳光的照映下，瞬间消失不见，取而代之的是八宝团寿纹的图样。里面那一层的绣工针脚细腻，更为精美华丽。我施了一礼，朗声道：“祝大人身心同康，福寿双全。”当真是稀奇。好，甚好。尹相乐得合不拢嘴。我心中暗喜，今日之事算是成了。不曾想，坐在上位的李元昭突然出声，灼热的视线流连在我脸上。朕也觉得此香囊用心绝妙，比之宫中巧匠还要更胜几分，应当看赏。话毕，场内不知是谁带头抚掌，周围一片叫好之声。宴会结束，我正欲离开，一个穿着华贵的男人拦下了我。可他极为自来熟地凑了过来，开始自我介绍：“姑娘，你应该认识我吧？陈大人的嫡子。”我并不认识他是谁，但出于礼貌，还是微笑着摇了摇头。你心灵手巧，长得又这么水，只做针线活太可惜了，不如跟了我，往后你的生意我罩着。他顺势想要搂住我的腰，我躲避失败，被搂了个正着。忽然听得一声惨叫，那男子被人从身后踹了个人仰马翻。谁他娘的！皇上！他表情由震怒转为惊恐。李元昭的靴子踩在男人刚碰过我的手上，随手抽出侍卫的剑，再抬手，他的发冠被李元昭挑飞，头发狼狈地散乱着，已被李元昭削去大半。男人低垂着眼眸，冷冷道：“朕竟不知，区区一个奴才，竟也敢狗仗人势。”他面无表情，脚下逐渐发力，像是要碾碎那只手掌。我转身欲走，李元昭忽然大力攥住我的手腕，将我向反方向拉去。他一言未发，直到带我绕过一处假山，质问道：“你每次见到我就是这副表情，可连刚才那种货色，你都会对他笑？”我懒得和他废话，可我沉默的样子让李元昭气急，也嫉妒到发狂。你们都聊了什么？他是不是向你示好？还是他想娶你？你可知道那陈公子养了8名外室，花心滥情，为什么连他都可以，我却不行？那只脏手凭什么碰你？他飞快地说着，面容透露出几分偏执。我比他有钱，只有过你一个女人，亦比他干净许多。李元昭忽然拿起将剑塞进我手中，他双眸赤红，手握住剑尖，对准自己心口：“昭云，求你别讨厌我，如若你真的那么恨我，不如一剑杀了我。”我打断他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：“李元昭，你是不是忘了自己是谁？你疯了啊？”他垂下头，轻笑道：“你说的没错，或许从记起前世的那一天开始，我大抵就已经疯了吧。”前世2个字，把我的呼吸都快凝滞住。李元昭却继续追问：“昭云，你如实回答我，你总是如此笃定我无情无义，不肯信我，是不是因为王氏？”我暗暗一惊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难道李元昭也重生了？李元昭曾从马上跌落，再醒来就多了一段离奇的记忆。我突然明白，为何我受伤的那天刚到村口就恰好遇见你，还有你早就备好的药，以及你与我相处的点点滴滴。我以为你待我那样好，不过是因为你夜心悦我。原来我一开始就想错了。我心底开始局促不安。李元昭不仅知晓了前世的事，居然还猜中了我去救他的真实缘由。可他并没有发怒，
前世我早已言明自己另有身份，且与王氏约定，待我恢复，会以钱财酬谢。婚事是假，借宿荷花村调养身体是真。我对他毫无情意，更没有碰过他。前世，我自然不知道他和金花还有这样的牵扯。这确实是我笃定李元昭薄幸的原因之一。每当他为我做些什么的时候，我总会下意识地认为那不是他的真心，而是他的伪装。这份真相让我哑口无言，几乎不知道该如何回应。李元昭声音涩然：那暗卫不是我的人，父皇多次派他试探，我故作对你无意。说话很绝，也是想打消父皇的顾虑。我怕我离开后，他会赶尽杀绝。我曾想，若我能早一日遇及，便能早一日将你带进宫中。可你那日说你不稀罕我的爱，母妃留给我的簪子，全是地位，我能给你的，你全都不稀罕。那钱呢？我什么都没了，我只有这个了。我似乎见过很多模样的李元昭，奄奄一息的李元昭，与我朝夕相对的李元昭，还有拂袖而去的李元昭。虽然形形色色，却无疑不在我的预设中，也让我足够游刃有余地防备着。可眼前的李元昭，分明亲手打破了我对他的全部预设。这样的他，让我第一次感到无措。他声音恳切：祝朝云，你可愿信我一次？我垂眸，并没有回答。我似乎需要一些时间，好好想想。7日后，便是盛京的花灯集会。有了左相寿宴上的筹谋，云长坊的生意更加火爆。而我提着新绣的金箔如意灯，站在和李元昭约定好的地点。桥上行人熙熙攘攘，每个人脸上都戴着各式各样的面具，手上提的花灯也不尽相同。桥下是千盏莲灯，映在湖面，随水波浮沉，像极了天河倒转流下的繁星。唯有一人戴着玄色面具，逆着游人踏月而来，手上还提着一只云长坊绣制的元宝灯。元宝灯胖胖的，肚圆圆，憨厚可爱。可不知为何，其他绣制的手工灯都被抢购一空，唯有我最爱的元宝灯只卖出去2、3个，成了这批货里行情最差的。我本来还在发愁，前几天突然冒出来一个大善人，竟然把剩下的元宝灯全给买了。我心里自然清楚那人是谁。玄色面具的高大男子，脚步轻快，似是心情愉悦。他在我身侧微微停住脚步，却又故作朝前走去。我假装没认出来，淡定地移开视线，朝另一侧张望。果不其然，李元昭又回到我面前。走来走去几次后，他发现我没反应，按捺不住，急得主动掀开面具。真没认出我。他微微拧着眉。我有点想笑，但还是严肃点头。李元昭被我噎住，可他很快调节好自己情绪。无碍，明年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要是明年认不出，那就后年，再后年。这样算来，1年复1年，你总会认得出我的。他舒展着眉眼，满眼期待。你约我见面，是要说何事？我自然知道他在期待什么。我也摘下了自己脸上的兔儿面具，握着灯杆的手紧了又紧。李元昭，我想清楚了，诚然我们之前有许多误会，但你愿意讲明心迹，有些话我不想瞒你。我不讨厌你，对你心动过，也不害怕再信你一次。他眼角眉梢染上欣喜之色。我叹了口气，继续说了下去。可我亦有我更想做的事。若是和你在一起的代价是舍弃云长坊和自由，我想我做不到。9尺宫墙，帝王家，都会是困住我的一道道枷锁。那样的日子固然更有钱，但我不会比现在快乐。我还是更喜欢做我的小财迷，捣鼓我最喜欢的金箔线。等再赚些钱，就再去做些自己喜欢的事情，或是得了空，去看看这天地间的风花雪月。我内心无比清楚，这才是我想要的一生。李元昭，对不住。把这些话说出来后，我如释重负，施了一礼，转身离去。不料，身后那人一把捞住我，将我重新圈回怀中。他另一只手掀开我的面具，垂眸认真看我。缔结良缘，佳偶成盟。我们在荷花村的山神庙里拜过天地的。李元昭手指拂过我的唇，紧接着温热的吻便倾覆而落。你不想进宫，那便作罢，我总有法子。但是
祝朝云，别以为这就能吓走我。新年将至，云长坊在京城开了第3家分寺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，便托管给了另外2个十分出色的绣娘。那一天的盛京落了很大的雪。自从上次把话说开，李元昭似乎更加肆无忌惮，只要得了空就往我这边跑。他说，既然我不想进宫，那就换他出宫来找我，这就是他想出来的法子。最拿捏我的是，每次来看我，他都会带上各种值钱的珍奇宝贝，哄我开心。这哪是前夫，这明明是送上门的财神爷。我一见到他，立刻四处张望，趁着没人注意，把他拉进屋里。你是从后门进来的吧？千万别走正门，万一有人认出你是皇上，一定会把他们吓跑的。到时候你若是影响了我的生意，别说是后门，狗洞我都不给你开。他拂去肩头雪，倚在榻上，笑眯眯的，好似全然不介意我这副恨不得让他从狗洞里爬进爬出的模样。李元昭忽然递给我一把精巧的金锁匙，那把锁匙上面有浮雕的流光纹样，顶端处嵌着一颗小小的夜明珠，显然是花了心思的。朝云，新年贺礼。我只觉得有些奇怪，明明还没到新年，怎地就开始给我准备起贺礼了？再一低头，他已经将锁匙塞进我手中。李元昭顿了顿，我也想向你讨一件贺礼。我以为他经过这一段时间的坚持，应该是终于忍不住了，准备又说些什么让我入宫的鬼话。不料李元昭只是想要我给他的衣服像以前一样绣上云字。从前你总是调侃说你绣的字就是我的护身符，所以每次我穿上它出门的时候，都是托你的福才能平安回家。他又说，明年的新衣你还未给我绣字呢。以前是以前，可现在的李元昭是皇上，无论去哪儿都自会有侍卫跟着他。我只觉得他很幼稚。尽管如此，看在金锁匙的面子上，我还是拿来了针线。李元昭趁机得寸进尺，等明日我再多带几件来，你干脆绣在龙袍上怎么样？我伸手去掐他，骂道：昏君！那动作带着行云流水般的自然，好似一下子回到荷花村里的恬静时日。我突然意识到这一点，敛了神色，想抽回手，却被李元昭再度握住。他修长的手指穿过我的指缝，攥得更紧，不给我任何退却的机会。外面晴朗的天光洒进来，氤氲了一世的暖意。李元昭坐在虚幻的光影里，侧头看我，神色如常。忽然觉得不做点什么，好像还真担不起你这句昏君了。他顺势揽住我的腰，将我压在榻下。那天的最后，李元昭被我一脚踢下了榻。待他离开，我才发现那件绣了字的衣服也被他落在这儿。这人竟粗心至此，以他的性子，第二天大抵还是会厚着脸皮来拿走吧。可接下来的几天，李元昭安安静静的，再也没有出现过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我莫名有些不祥的预感。又等了连续几日，李元昭还是没动静，托人进宫打探，亦是杳无音信。恰逢京中流言乍起，梅南郡有怪异盛行，死者极重。我这才想起，荷花村有大半数迁走的人，去的就是梅南郡。前世那场大疫来势汹汹，在没有任何药材和食物的支援下，荷花村的人们硬是拖到了咽气。唯有死过一次的人才能体会那种绝望。梅南郡虽然比荷花村富庶许多，但到底是疫病，能撑多久还是未知数。只怕是地界更大，受苦的百姓也更多。而正是因为亲身历经那炼狱一般的折磨，我更不应袖手旁观。我当即毫不犹豫地花费大半积蓄，连夜添置了车辆马匹，装上几大车赈灾物资，直奔梅南郡。金与银固然重要，可千金散尽还复来，他们与人命相比，本就不堪一提。待我赶到，才发现梅南郡的一切已在掌控之中。这里已经搭好几处简易的草屋，用来隔离病人，还有定点施粥施药的铺子。除医者们班次轮换之外，还通过燃烧苍竹来消毒，无一处不思虑周全。带来的药材食物也帮上了忙。我松了一口气，正感叹这位梅南郡郡守是位高人，只听见一个小童说：才不是郡守大人，上次姐姐偷偷告诉我，是京城来的李大人哩。不知怎么
突然记起李元昭急着送出的贺礼，还有他向我讨要的云字绣。我喉咙发干，轻声问：那位李大人呢？他好像病得很严重。姐姐说他快死了。我一路杀到李元昭的院子，守在门口的暗卫见到是我，并不敢阻拦。我一把推开房门，李元昭果然就躺在床上，他双目紧闭，眼下泛着隐隐乌青，像是熬了许久，脸上透着疲惫。我发现自己一点也不习惯他这副死气沉沉的样子。李元昭，我来寻你了。我站在他床头，看见旁边放着的药碗。谁让你把护身符落下的？你活该。心头梗着一股挥之不去的烦闷。我总觉得自己并不想说这些，可唯有这样，仿佛因为他悬着的心才好过一点。眨眨发酸的眼眶，我继续碎碎念。不过你放心，来的路上我都想好了。若你真的死了，我一定会把你忘得干干净净，然后好好生活下去。到时候我就带着你送我的黄金，嫁给全盛京最有钱的男子，每年和他一起去给你烧纸。李元昭的眼皮忽然开始抽搐，我吓了一跳，眼泪也止住了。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回光返照？他猛地睁开深邃的眼眸，抓住我的手腕，咬牙切齿地说：祝朝云，你敢？你哭了。他怔愣之后，眼里尽是欢喜，更加笃定道：你为我哭了，便是在意我。明明眼前那人因为过度操劳，累得脸颊都瘦削了许多，可他还是高兴的魔怔了似的，不肯放开我的手。李元昭解释道：前世那一场疫病来得凶险，又因为荷花村地势偏僻，我得知消息在赶过去的时候已经太迟了。你与他们感情深厚，荷花村的百姓也都照拂过我，这次又牵涉到梅南郡，于公于私，我都要亲自来。他为荷花村考虑的周全，竟也从未生出过赶尽杀绝的心思。这句话让我的心也跟着柔软。他伸出手，摊开掌心，我惊讶地发现那只素簪正安安静静地卧在那儿。这次我来才知道，当年没有找到它，是有人捡走了。他知道是你的东西，便交给了我。它虽然有些丑，也不是金子做的，但是我母妃给我留下的唯一一个念想。你若是不喜欢，这么多年了，兜兜转转，这根簪子竟也失而复得。不等他说完，我从他手中接过。这一次，我簪在了头上。最近金饰戴的确实有些多，偶尔换换，好像也不错。梅南郡的风波终究是平息了下来。和李元昭回去后，我迎来了在京城的第一个新年。我也等到了我真正的贺礼。除夕那夜，李元昭将我带进宫中，而我拿着锁匙，打开一整座华光流转的金殿。我看直了眼，笑得合不拢嘴。这是一早为你备下的，它存在的意义并非牢笼，而是我想让你知道，有我在的地方，也会有你的容身之地。也不知道为了拿这套说辞哄骗我，到底想了多久。我内心嘲笑着，却也觉得受用万分。只见李元昭唇角漾开一抹温润笑意，他又轻身过来，继续道：那日我第一次听见你说自己在意我，心中很是欢喜。于我来说已然足够，绝不会再奢求其他。朝云，我想问你，你可愿与我共此一生？金殿明亮，烛火摇曳，眼前的人的眸色认真，像是更璀璨上几分。我感受到他的注视，心中微微一动，笑着答道：你知道的，我从不做亏本买卖，所以这次成交。后来云长坊成了京城最顶尖的绣坊，据说那位王姑娘不仅出资修筑了几座学堂，还成了加入盛京商会的第一名女子。祝朝云果然如她所期盼的那样，只要得闲就踏遍山河，看尽世间的风花雪月。她寄回来的信里，有时会加了支江南柳，有时会画上一轮大漠残月。李元昭，这里的桃花又开了，我学会了酿酒，他们都说很好喝。他们是谁？明黄龙袍的男子坐在桌前，忽然蹙起了眉。这漠北女子果真是英气了得，待我回去，定要绘出一张奇装的图样出来。若你肯教我骑马，我可以考虑送你一套。看到这里，他又舒展了紧皱的眉头。绣坊里的阿宝姑娘快生了，你记得把我准备的东西送给她。
难为他把这些小事都放在心上。不过，他也还是认认真真记下照做。明日与金花在码头会合，勿念。那盘缠可够。他又觉得自己担心太多，若真有什么情况，暗卫也会回禀给他的。李元昭抬起头，望着空荡荡的宫室，陷入回忆。他忽然记起前世住在他隔壁的那个朱姑娘，每次出摊的时候都会和他的肉铺挨在一起。每次有人讲价，只要少了1分钱，他就横眉冷对，叉着腰恨不得把人骂死。明明很抠门，可他每年寒冬将至的时候，都会给街头流浪的猫猫狗狗早早修好衣服，碰上可怜的乞儿，也会抠出几个铜板，分给人家半碗面。李元昭无聊的时候，总会忍不住观察他，对他很是好奇。登基后，得知荷花村闹了瘟疫，他脑海里竟也是第一时间闪过他的脸。那位祝姑娘不知活下去了吗？可他们也仅止于此了。后来，李元昭做了个勤政爱民的好皇帝，却因染疾，死在一个很冷的冬天。在睁眼，在还没有记起前世的时候，他先遇上了祝朝云。他们相遇也是在冬天，他一身风雪而来，自此他陷入一生挣不脱的沉沦。李元昭又记起年少时母妃弥留之际的话：阿昭，我这一生最后悔的事，就是穿越到这个朝代，认识了你父皇。你要记得我的话，不要像他。他想他会做到的。李元昭从记忆中抽离，合上最后一封信，小心地收进匣子里。或长或短，每次祝朝云信上的寥寥几语，即便相隔两地，也能为他心安。尽管这些信由于路途天气等种种缘由，并不能及时抵达，可每当想他的时候，李元昭总喜欢一个人静静地坐在这偌大的金台宫，反复翻看这些，算着他回来的日期。他索性直接将批奏折的桌几也搬来了这里。说来也有趣，这金台宫连祝朝云都没来宿过几次，反而是他常常流连于此。启禀皇上，门口值夜的小太监难掩激动，忽然大声通传。不知怎地，李元昭的心跳有些快。何事？云长坊的那位回来了。他抿了抿嘴角，喜悦快从心底抑制不住地蔓延出来。李元昭放下手中信，起身朗声道：备马，朕要出宫。夜色凉如水，不知是谁马蹄声急，溅起遍地春花。原来为他筑起的金台宫，所住的从始至终只有他罢了。